继续来看高雄这个男子骑机车摇摇晃晃，警察甲抓落来，规身躯臭酒味，伊竟然辩讲，迄是部分人的关系，随着甲做酒测，马上来现行，毋若有啉酒，阁无机车的驾照。这个进前高雄才有啉酒开车，共弄着要过大路的一家口仔死的人，甲人妈妈共弄死。但是也是有一堆人无甲法律当作一回事，继续啉酒开车。除了要加强处罚，高雄市政府嘛甲地检署达成共识，针对着累犯，除了爱到殡仪馆来服务，爱到派出所来报到，搁限制自己之外，未来嘛要当当处罚。你要停车。这查甫人车骑袂在，原有皮条无正常味该炸落来。大杯两多。啊，你口罩拿落来，拿落来。明明有酒味，不过这个查甫人讲是干那步槟榔尔，无啉酒。啊，你要笑无笑？笑。狗票1、2、3、4、0.69呢。后来这个查甫人一个分，结果真正是超过标准。违反刑法公共危险罪，已请侦办。地点是伫高雄文兴二路3-3路口，警方事后伫调查，伊就来讲啉酒骑车以外，佫是无照驾驶。最近因为啉酒赛车案件真侪，高雄市政府甲高雄地检署、桥头地检署有达成5点共识，协助清洗大体。好，那表示对于亡者的尊重。重大情节，而且造成重大伤亡者。地检署将会紧速侦结，而且向法院具体求刑。那么我们建议中央进行相关法令的修正。这样不行，还是要做。那这样如果发生什么事情，以命换命，负起责任，这是应该的吧？继续关注追踪，对啊，因为他们一直都讲重视，可是其实人民可能会还是觉得无感。进前有人啉酒赛车，互一个家庭破碎，造成1死3重伤。所以讲，相关单位态度真强硬，要阻止啉酒赛车的事件搁发生。不过看在民众的眼内，就算罚搁较重，判搁较侪年，嘛无法度挽回这条人命。